Hello， 朋友们大家好啊！又到了看小动物的时间了。今天带来的就是核能矩阵的新作《赛博森林》的第3弹夜影猎鹰，终于是从地上跑的来到天上飞的了。今天呢，也是准备了2个同款模型作为动态抽奖的礼品。大家喜欢视频的话，多多给视频一键3连一下。我感觉这款猎鹰机娘啊，重装形态下的造型还是挺可圈可点的。不过呢，我这嘴里面溃疡了3处啊，都比较大，挺疼的，说多了嘴会瓢。所以呢，咱们今天还是言简意赅的简单看一看。首先啊，说一下这个轻装形态，在素体方面，大家可以看得出来啊，其实和前2款还是保持了差不多的设计思路。躯干部分肉身素体，而4肢呢为机械义肢，并且匹配了一定的透明件。那这次基础配色呢为蓝黑加上橙色，重装形态也是采取了相同的配色处理，我感觉挺好看的啊。因为出关图的时候呢，就有人说了，是我喜欢的暴丧女妖的味道，也算是爱屋及乌吧。而作为特点呢，和前2座一样，手皮也是给出了不同配色的透明分件。那这一次呢是这种正红色，但是猎鹰并没有给出之前的围巾特点。而另外，在这个腰部呢，这一次是没有采取前2座的机械脊椎配合上透明腰套的配置，这次是肉身为主。不过呢，在这个腰部也可以在重装形态下通过替换件实现紧身衣的配色。胸部的透明配饰有所不同，在脖子四周呢还加装了一个可动的领口分件。当然，素体形态下的表现其实并不太重要啊，这机娘呢主要还是看脸，对吧？那这次猎鹰呢是一个中长发妹子，头发结构是比较简单的，采取了前后合2个软胶分件构成，所以呢这个接缝什么的自然是比月兔是少了一些。不过呢，这个发色质地会让人感觉有点脏脏的吧。默认涂装脸3个，待机的微笑表情，然后呢是怒吼表情，还有一个是面颊带有伤痕的愤怒表情。这一印的效果还是挺好的，特别是瞳孔里面的高光细节比较多，挺清楚的。而且呢，虽然同为日系风格，但是呢，在面容方面也和前2款带有明显不同的性格或者是种族特征，是不是有些北欧风？大家可以给面部表现先用5分满分打个分，额外也有提供水贴五官来配合上空白脸。当然啊，对于这款模型，个人感觉比较在意的，肯定还是重装形态的造型表现。和前2座一样，猎鹰呢也需要进行躯干部分的拆分沿用，才能实现重装形态的替换。而差的就是腰胯这一小段，多给几个零件，还原双个体就不用拆来拆去的了。而且呢，这次猎鹰重装形态有一些个别透明件是内嵌处理，会让人更疲于替换。所以呢，还是建议把这个部分的成本放置在其他更有意义的位置，比如说腰部分件，或者是额外的武装之类。能够提高可玩度，才会让玩家们跃跃欲试嘛。那么说到这儿呢，这个重装形态咱们就基本上还原完毕了。因为在后背上我是直接搭载了4个翅膀单元，那自立的情况下，明显就感觉腰腿已经是吃不上劲儿了。那这个时候要是不上支架，肯定就是给自己找不自在了。不过呢，和支架对接的位置是尾巴根这个分件的底部，本身上端呢就是直接连到腰部，这分件还又细又长，上半身还比较重。我真担心这个位置的稳定度啊，感觉挺悬的。而另外呢，这次因为翅膀比较大比较重，这模型上支架的效果也不是太好，单靠柱形卡榫固定猎鹰其实比较费劲了，会转，很不好用。而重装形态的样子呢，真的感觉比前2款是浮夸太多了。因为模型本身呢，我们只是移植了腰胯，目前造型状态其实和之前的人形关联并不是很大，现在这个样子更像是一个冷冰冰的杀戮机器，倒也符合说明书上鹰身女妖的设定。大家可以给重装形态5分满分打个分。我们接着呢来看看细节啊。首先，在这个头部呢是采取了名为女妖面纱仿生头盔的设计，整个头盔面部单元为装甲包裹，唯独在这个前额和头盔两侧带有透明件作为装点。也许看不到脸啊，就是带给人莫名恐惧和神秘感的根源吧。不过呢，整体还是圆滚滚的造型，不至于太没有亲和力。那么胸口部分呢，采取了带有棱角的装甲处理，掩盖了一部分的女性特征。在后背为高处理机动型推进系统。透明外罩包裹之下，内部像是有一个动力炉。那么再往下一点呢，则是一个大尺寸的独立喷口了。而重装形态的手臂设计机械感很强，这个部位看似和手臂有一定关联，但是呢，默认呈现的就是这种弯折状态。虽然说呢，也有平转关节和这个常规的肘关节，但是呢，是没法像正常手臂一样伸展直的。在前端呢，是配置了折叠好的机械关节，展开之后，手臂会变得非常长，确实有一种妖怪的诡异感吧。而在最末端呢，也没有配置手掌结构，底部带有一个小卡榫，可以挂载武器。那这个位置首先可以像我这样来安装名为人鱼之歌的火神炮，其实呢看着就是个小机枪。在底部呢是隐藏了一个握柄，当你选择人形手臂的时候，其实还是可以正常握持的。而另外在这个位置也能搭载上圣歌超小型压缩爆破弹，其实呢就是类似导弹舱的结构。前端盖板可以打开，在内部呢是浮雕造型的弹头细节，并没有实现分色。比较有趣的啊，就是通过侧面的卡榫和凹槽可以实现对接，
模型内部呢总共有4个，可以通过连接件安装到一起。而这种诡异手臂武器的搭载方式，也是为什么会说像是杀人机器的原因。重装形态的肩部关节设计区别人形，是利用一个支桩插在躯干侧面的，所以呢，在手臂方面只能实现垂直旋转或者是平抬动作，没有肩部前伸，一时间呢可能会不太适应。不过呢，这个肩部拆下来就能发现，实际上和翅膀卡榫是采取了通用接口，在躯干位置可以直接安装上翅膀或者是机械臂，而机械臂呢也可以安装在后背来充当武器炮台。通过下臂的替换，也能够实现重装形态人形手臂的使用。不过呢，这一次因为在后背上已经安装了4翼，那么手臂炮台、翅膀全部招呼上去以后，貌似也是没什么位置了，只能说按需选取吧。这个拓展还没有达到极限。背包方面缺少卡榫接口，如果能利用翅膀上的小洞就好了。而下肢方面类似猎狐一样，有点踩高跷的即视感。主要是脚掌方面是收纳了折叠好的鹰爪，正常膝盖部分也是带有可动配置的，上端一端，膝盖位置也有一端。屈膝的可动幅度表现一般般吧。脚踝部分呢，也带有一个单向的轴心关节，而在腾空情境下，猎鹰是给出了一个腿部的仿生变形设计。膝盖上面这一段呢，咱们可以外拉一点，里面其实是一个类似折叠关节的设计。而在鹰爪部分，我们先起脚踝护甲，然后把折叠好的3个爪子分别利用关节展开，然后呢，脚掌部分再来进行水平旋转，这个鹰爪的结构就彻底展开了。尺寸也不小，那么平时状态的收纳效果还是不错的。而作为本次最大的看点呢，我认为还是在这个翅膀部分。首先，4个翅膀是采取了两镜像处理，所以呢，这个4个结构基本上是一样的。虽然说大翅膀呢确实是比较讨喜，但是呢，我感觉作为背部的羽翼，还是能区分一下大小或者造型，才能更显层次感。4个都一样大小，还是感觉差点意思吧。不过呢，单个翅膀的设计我感觉还是挺好的。首先呢，在这个翅膀的根部的中段是配置了很多关节，所以呢，在翅膀的摆动方向、放置角度、自由度都会比较高。但是呢，也要看清关节形态再去调整，免得卡榫给掰断了。而造型方面，在这根部明显是采取了一个撞树的肌肉造型处理，这个刻画我感觉挺有意思的。而下段小辅助翼呢，带有独立的可动，最吸引人的肯定还是中间这个大涡轮。之前看官图的时候，最吸引我的就是这个位置了，男人应该都很难抗拒吧？能够翻转，不过呢，叶片是嵌套固定结构，是不能转的。而在末端羽翼部分还支持展开，并且每一片都带有联动，这个手感表现还是非常顺畅的。另外，在翅膀内侧嵌入的透明叶片是可以进行前后摆动的。不过呢，虽然说翅膀很多，还有螺旋桨，但是就是感觉这个造型方面不够饱满，分段感比较明显。还有呢，就是这个背包和后背就是用2个小卡榫连接的，固定效果并不太可靠，加上这个翅膀有些重，把玩的时候这个背包有几率脱落，一定要保证安装到位。在屁股上鹰的尾巴呢，这个部分是可以拆卸的，但是呢，这个横杆和卡扣咬合的特别紧，超级难拔。我个人建议装好了就别再拆了，别弄断了，挺危险的。整体拆卸下来以后，利用关节可以进行展开。那么官方设定呢，是一把名为神罚的弓。不过呢，另外一种玩法就是通过单独的拆卸，配合上模型内部所提供的喷射特效件来实现浮游武器的状态。那么大一点的被称之为神他妈轨道支援炮，我没说错啊，就叫神他妈 ，Oh my god， 说明书上写的。而另外呢，小一点的叫做鹰爪浮游切割刃。那现在国产厂家要是不做点浮游武器，是不是感觉自己不够高端呢？作为第3款赛博森林的金娘呢，给我的感觉应该是负担最大的一个了。后背上的4个翅膀以上，注定只能让猎鹰活跃于支架之上，而且呢，在支架上的表现也不是特别稳定，太重了，受力不均匀。这3款金娘呢，虽然说都采取了差不多的素体模板，但是呢，重装形态下却呈现了不一样的装备风格，有这个武器大师，有辅助指挥，也有杀戮机器。今天这款呢，更是以大翅膀吸引了很多玩家的眼球。不过呢，玩到现在是可以看得出来，每个人对于金娘的需求点是不同的。虽然说留给我印象和乐趣的还是重装之后的各异武器装备造型，但是呢，也肯定有玩家比较在意完整躯体的轻装形态。其实就是几个零件就能解决的问题，就不要让玩家组合完一个形态之后，另一个形态的材料零件尘封在盒子里，那就太浪费了。好了，以上呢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了，不要忘记本期还有2盒夜影猎鹰来作为抽奖福利。大家喜欢视频的话，也不要忘记给视频点赞、收藏、分享支持。我们下期不见不散，拜拜。